一手的资讯，上有意思的风尚。语言是一种艺术，买单公家有艺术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赖金贤。欢迎收听《报道有艺术》。欢迎继续收听《报道有艺术》。咱个节目当中，我们访问一个很特殊的剧团，伊从那个团名，彩玲就觉得哦，人家就出名哦。然后这个剧团伊在做啥？他们在专门在推广母语，而且团长就笑了呢。伊好做吴义珍，义珍，义珍你好，彩玲姐你好，大家好。义珍是中华囡啊，是您的剧团的名字。彩玲看到这个剧团，我跟他讲，你的名来好个这样出名，好做夹角托剧团，嘿，萝莉亚，萝莉亚，台语叫做萝莉亚。迄当中我嘛唔知伊个台语叫啥，啊你来，啊都唔知何解名，为什么？伊当中就想讲，啊我得就爱穿夹角托爸爸照，看咩？伊今天伊是穿皮，伊今日无穿萝莉亚。今日较正式啊！在细汉时阵，就是想讲，我爱穿这個、啊，夹脚拖马节人字形嘛，就想讲，有节意义底下的工人的故事，所以就是夹脚拖。才能一直感觉努力啊，夹脚拖，我就将就在地，然后就漂白的感觉。虽然才能无多穿，因为我大概穿迄夹脚拖，我拢会溜皮。修油啊，细皮嫩肉，开玩笑的。那咱这个夹脚托剧团呢，是多久啊？应该有十档啊。以前咧读册时阵就讲，哎，剧场跟啊普通人拢都喊咧入去看戏，所以夹脚托就希望大家哦，你穿安怎是，你谁在安怎，拢会使来看戏，你种感觉。那下次号召一下讲，欢迎请萝莉啊，看夹脚托剧团。有做侪人讲，我请萝莉啊，干你当拍针。有无？要未？我想看卖，下次会当考虑哦。这是一种改动作 dress code， 没办法，就跟同好嘛。那彩玲知道，已经你为了推广母语，因为你是中华人，那你为什么对母语记得？因为已经给你差不多四十，四十里啊，没四十里啊。公婆外你会已经好改吼，要不那小女生，所以一抬头改彩铃工，哦，真正改的恭喜。而且我们真的要代替咱台湾多谢你，你安呢？真正少年呢有办法说，我勇气，然后去生了第三个，要给你拍拍手，多谢。我嘛刚刚我做有勇气，就厉害吼，才满两个月。今仔两个月啊，那你伫个教养孩子的过程当中，因为你这个拉力亚剧团，你专门是咧讲台语剧团。那你家己咧教囡仔时阵，因为先生是原住民。那你伫个家庭当中，你为什么会感觉讲，尤其你咱这边拢都系台版？你认为说台语伫你个家庭当中，还是讲伫你个生命当中非常重要？最重要的，不过就是我跟很多孩子同样都是双语家庭，就是父母跟我们说的都说华语，跟阿公阿妈说的都说台语，但是我们都在旁边听，都是听有，但是不知道是怎样，就是对我们都说华语啊，我们也自动转换，我们也想说，到时台语不需要说啊，我不爱说，大家也都听有，我就不用说啊，所以就变成这个状况，就是我明明就跟我阿公阿妈在这会啊，不过我们豆豆就变得不在说话，不在开讲。哦，因为这语言的隔阂。彩玲以前在山顶的时候，他不，他听不华语嘛。然后就是孩子，以前不是彩玲的年代还禁止说台语的好好的时候。那你如果说在家里的时候，我和我的表姐他们讲华语哦，他不也感觉很无助的，因为我一听不，他甚至会生气。他有些甚至会认为说，你是不是在搞我讨美？因为这种不安全感，因为一听不，伊就变作语言就变成一个巨大的隔阂。后来就感觉讲，阿公阿妈走了后，我想讲我奈对伊拢无了解，就是因为拢我拢无开讲嘛，在生活的对话拢无去啊，所以想讲我要甲伊扣转来。
所以这嘛有代表一种，就是对阿公和阿妈的思念，嘿，有足大的成分伫内底。啊，你即摆伫处理你的实验的结果如何？因为你的头前啊，已经伫要十岁对吧？对，大汉的十岁啊，第二的七岁，所以一个十岁，一个七岁。这个两个月，那十岁来咱成绩验收一下，如何？啊，你伫厝安那下面进行母语教育？因细汉时阵我是拢讲台语，啊，后来就是大汉的三岁去读幼稚园，啊，入去学校内底，就感觉伊的台语变少啊，因为伊的老师啊，伊的同学拢是讲华语，啊，第二个更加。严重，因为有一个问题就是，你大汉三岁入去，伊就开始讲华语，啊，回来厝里拄到这第二个，伊就开始讲华语啊，所以第二个这个台语的过程更加短。就是靠你一个无效，就是无够，一定爱靠爸母的坚持啊！但是有时阵我嘛是袂记真，因为我阮翁婿就是泰雅族嘛，所以就是感觉爱搁较拍拼的。所以这第三个，我感觉我家己接功课，就爱做拍拼咧讲台语。啊，所以你伫厝里含先生讲话，你是安怎讲？我有时阵会用台语，但是可能家己讲话伊较济。彩玲看到一金有一个宗旨，还是讲有一个愿望，伊讲伊希望会当去推广伊的母语，就是台语，好囡仔会当用台语谈恋爱。彩玲想讲，哇，这个就浪漫嘞，就是希望讲我会当用家己的母语来交流，因为阮翁嘛是做科学，就是伊台语，但是伊会晓讲的俗语嘛足少的。有时间做会安呢？啊，阮大官是主语老师呢。啊，你袂使。那会安呢？所以想讲，就是无迄个环境嘛，你可能会晓做者单字，做者字，但是你要讲一句话，你要去买菜，你要去甲别人开讲，煞无法度规句话讲出来。所以你这个前因就促使你想要办这个拉利亚剧团。那你的拉利亚剧团，你们这些年来恁做过什么款的戏？其实罗莉亚一开始嘛，无讲我一定全部拢爱用台语，但是我是做爱台湾的故事嘛。啊，你播台湾故事，就是一定会用到台语，因为台湾历史就是安尼啊，使用的语言就是安尼啊，就是这是做主人的代志啊。是安怎主人，但是变作即马爱挑工来讲，有影吼。我但是应该是就自然而然，啊，就要就是爱就。刻意啊，就认真到他都去搞一款感觉，还是一款物件吹灯啊。后来我要带我的囡仔去看台语的戏出来，去当尊想讲，我拢吹无呢，尤其是要给囡仔看的台语戏足少的。哦，以前来讲，彩玲嘛真正有发现，就是讲咱用台语的剧团，特别是要搬给囡仔看的。就是咱这边台语的剧团，可能是愈来愈侪，慢慢比较多。这几档有较侪啊。彩玲顶个月才去看了王龙玉导演的《西来安》，嘛是台语嘛。他但是你讲专门的华人来囡仔看，开始有较少。这几档有较侪，因为政府有咧推散嘛。几档前都拢无，想讲啊，无咱来做看卖，家己做看卖。对，开始。我靠，吹无咧，家己做。也真，这点彩玲有介意。做怕病哎呦！是啊，啊，迄当阵想讲好啊，啊，无阮用上简单的讲故事开始好啊，所以就是那是讲故事，就是找专业的舞台剧的演员来讲，所以大家来听故事的时阵，感觉原来故事会当安尼讲，不是一本册摊开安尼，主头要不讲煞就煞，一个有表演的成分伫内底，个有做者得故伫内底，哦，就是咱对一个讲故事，但是是较丰富，有带一寡表演性质嘞。是已经会算是一个表演啦，但是阮讲，这是来听故事，讲故事嘛是希望大家卖惊讲，这是一个做正式的演出，你就是来听就好啊，你来听。所以阮遐迄当阵，行出一个所在，去图书馆啊、咖啡店啊、册店啊，讲故事。那咱的成员就是马上就笑了呢。冰冰就是不该三十岁，彩玲在好奇讲，不到三十岁，阿玲的台语真正拢袂歹吗？就彩玲，你这样子我，我刚刚我的台语嘛很需要加强啊！你们都才差不多冰冰三十岁，阿玲的台语在语言上有一寡需要克服的所在不？我会记得讲，就一开始要来讲故事的时阵，我就请洪辉老师教阮记得。
一开始老师老师应该是头大吧，要怎么说，就是连接好都不知道要怎么接好呢，都大家好，我是在这个团啊，要来讲什么讲都没晓说。所以老师是一句话这样导导好教我们教后来的，我要讲一个八卦，这是八卦，刚才彩玲姐说爱用台语来谈恋爱这件事吼。哦，这才蛮有兴趣。我吼，这个母语宝宝讲故事，这个活动，一开始有请两个演员，大前加妮妮，就是钱俊贤和安魂两个人来讲故事。因迄当阵吼无熟悉哦，啊，但是讲咧，行做伙啊。哇，真正是用台语谈恋爱，真正是哦，给刚刚你默契愈来愈好呢，那叫你配合叫你喝，我都唔免讲啥，因的玩个就好啦，哦，是有原因呢，就讲诶，用台语促成一桩诶好姻缘，嘿，是不对，现在就讲诶，那咱这边拉利亚剧团成立的差不多几档，成立2009年，安尼是几年啊？2009年，今天是2024年，数学不好，三五档。啊，我是2016年开始讲台语的故事，所以嘛几档啊，就是，那在哪里啊？剧团过一个计划，或者小准计划哦，小准计划哦，好，为什么就是？是好囡仔，所以就是设家准吗？这是几当两应该是两当前开始的，准啊计划是想讲，阮拢是有足侪族群伫扛一只准啊顶面啊，做伙行啊，所以迄当阵就希望讲用台语啊、客语啊、原住民的族语来讲故事，甚至有手语来伫内底。哦，恁一届客语、台语。秋意，还有泰雅语，泰雅语因为是先生的语言嘛。你只该母系的语言，你当真是就是想讲啊，台语故事讲足济啊，想要去别所在讲搁较济故事好白囡仔听，啊，就拄着唔是讲台语的囡仔嘛，我嘛去足济部落来滴，啊，想讲我嘛想要学因的语言，我嘛想要好因听着家己的语言伫舞台顶面，所以就开始这个计划。啊，嘛是因为这个计划，我嘛学了足济白族群的文化啊语言。啊，各有做些思想诶，啊，尤其是手语老师，伊互我做大诶影响。可是你敢会晓？你就会晓比吗？我即卖会晓比较简单诶啦，就是大家好啊，你好啊，这种就是啊，哦，大家好是伫你诶，你好是伫你诶鼻啊头前，安尼。吼，就是一寡简单的啦，但是迄当阵一开始我有这个想法，啊，甲秋雨老师讲，老师的就有一个情的嘛，啊，我迄当阵的观念无遐尼啊好，就是想讲啊，就是一个反应嘛，就是老师的可能就得比啊比安尼，就是亲像迄电视边啊有一个耳壳啊那比，是啊，是讲什么证件发表会时阵，就有个手语老师的边啊，就想讲安尼的搞啊的大概的诶听看有啊，结果唔是安尼，唔是安尼，老师讲你这内底有做者角色，甲翻译无同款，啊，那是要互这聋人朋友会当搁较。有感觉，应该爱搁较侪人来加入这个演出，所以那是有搁较侪手语老师伫边啊，因会当分配因的角色。哦，真真呢，对，有对话的感觉。是啊，我变作是这样子角色，结果是手语老师一个人，一人要分饰多角，还很容易混淆。嘛感觉足奇怪的吧。是爸爸嘛是妈妈，嘛是阿公嘛是阿妈，所以一开始无想遐济，啊，起码就豆豆啊想，是呢，我那会无遐呢，无这种头壳咧想这个代志，所以就组一个手语老师，啊，两个手语老师，去年阁有三个手语老师伫舞台顶，啊，大家观众看了拢讲，你手语老师那应该遐尼啊。老师不是演的，他是翻译，但是翻译的他那当时他的表情也就是很丰富的，所以大家就一直看听起来
而且因的拉力啊剧团虽然规模唔是足大，但是因的心愿和因的心意足大。而且你讲恁最近，有一部戏合作《大汉的主笔》，大汉的主笔在讲什么故事？这个故事其实是几当前，阮咧做这母语宝宝讲故事的时阵，常常讲一个旧戏的故事。旧戏、就是，你不爱洗嘴哩。就是、你不爱洗嘴，你就会就气，是这样恐吓孩子吗？不恐吓啦，但是就是我感觉我讲故事常常想我的囡仔影响，就是伊拄着虾米问题，伊咧学虾米，我就想讲啊，无来做这个故事好啊。啊，伊迄当阵嘴去听，还是要换嘴去的时阵，我想讲，哎，来写一个关嘴去的故事，所以就有就气啊啊。里底阁有这鸡蛰王，因为台湾有一个俗语叫做拜鸡蛰王，我唔知彩玲姐敢有听过。拜鸡蛰王，彩玲对于吹气，一个印象就是细汉时阵啊，伫咧山顶无什么医疗，就是你吹气哪里摇哪里要落个心，要换吹气的时阵，就是用迄个山王给拔开，然后你的长辈就给你摇起来啊一下，然后吹气就落来啊。咱来之后会真出名嘞，讲下层爱登去厝顶，哎对，顶层爱登去门层卡。我都想讲，像咱来是机关蛋话，因为下层登去顶面嘛，下层发卡个卡好，就是往上升。这是你个人想法。无，我去查资料呢，我咧写剧本的时阵嘛是看做侪资料。看看做这个剧团，真正都是很多额外的收获，一真的真正哦，非常的都爱看无赶快告诉。所以你讲拜给泽翁，就是恁那是不都要想要食物件时阵，就是想要食几数啊，喝假蜜的时阵就是打牙祭哦，拜给泽翁，哎，这就叫做拜给泽翁。所以他说还能准备来对，都给泽翁，给泽翁会出来。就是这个感受不太硬，那当时就是想说我来要来说这个故事啊，说来说来想说，欸，这做好做一个正式的舞台剧呢，而且彩玲觉得你当作一个卫教，就是一个教育宣导，那结果不错，因为我就发现说很多人，因为你吹气会伴随我们一世人嘛，啊，你吹气如果过了好势，哦，你真的哦，心情跟心时间都不痛，那彩玲就有发现我这真的是插播，有一阵我就认真洗嘴，像彩玲拢是半当，我就去牙医诊所做健康检查，哎对，去洗牙一次。啊，你有知影讲你嘴齿的状况就要安怎？那迄阵我就认真洗嘴，食饭饭暗时随去洗嘴，然后用牙线，过用齿间刷，啊过用漱口水。你知影我安尼做了结果？我迄个去洗嘴齿的时阵，一般来讲，你去洗嘴齿或多或少拢会流一点点血，拢会一点出血。我迄个完全无，哦，是哦，对啊，所以医生就讲，哦，彩玲，你的牙刷得非常的干净。我就跟他讲，哦，真假有付出，有努力的收获，所以你多还能说，你在讲嘴齿。欸，其实它可以变成一个跟小朋友说，你跟他说，哦，你爱洗嘴，你是不是去刷呀，不然你会蛀牙，你跟他说这个，你跟他说，哎呀，妈妈又在碎碎念，啊，但是你用不赶快的方式，也许效果就不一样，不用怕去看医生啊。啊，我们就是想说，好，我们要来做一个正式的舞台剧，就要增加里面的剧情，所以我们如果是说里面有很多酒气汤，还是好吃米啊糖啊，不同的糖啊，鸡啊糖啊，还是什么米啊糖啊，不同的糖啊，然后孩子都会遇到换嘴齿这项事情，就是大汉了嘛。我呀，差不多在高小一二年时阵，就开始嘴齿咧摇嘛。伊当初嘛是我囡仔咧换嘴齿，我想讲好，我来写这个故事啊，改改讲这唔免惊啊，就是有嘴齿的神助会来安怎安怎的，所以嘛有嘴齿神助会出现。这個，人咧大汉的时阵，你感觉当时大家己大汉啊，就是上开始就是换嘴齿嘛，你爱面对一个物件。家己 goodbye， 家己你咧失去一寡物件，啊，佮有新的物件会生出来，这是细汉囡仔会拄到的，啊嘛是会想讲，这是有淡薄啊酸的感觉伫内底，我无想要我的嘴齿离开我，但是一定要走，啊大人就是
就是拄着讲，我无想要虾米人离开我，吼，但是一定会走，这就是我们要讲的故事。哦，也经过这个大汉的滋味，其实唔难适合小朋友看。听你头拄讲啊咧，彩玲真的觉得很有感受，因为其实唔难是囡仔要面对失去，可能咱成年人失去的物件愈来愈侪，所以就只来讲，你都要活在当下，把握这个当下。其实唔难囡仔出去也失去啊，嘿长辈牙齿都开始那咱这个大汉的主席什么时阵要搬？伫九月二八日到两工，二十八日到两工，所以是拜几？拜六个礼拜。哦，有伫古岭街小剧场有四场的演出，啊，其中一场是有邱义尧老师的演出。哎，拢是下晡含暗时吗？拢是早起含下晡，早起十点半含下晡两点半。所以他很适合小朋友，还是讲阿公阿妈，还是爸爸妈妈合家观赏，拢会使来看。啊，你那是讲我无囡仔，干你当看会使啊？你那是爱看这种做古锥温馨欢喜的戏出啊？会当来看买当亲近咱的母伯伊。已经像咱即款那个小型的剧团，目前伫咱台湾的市场玩的好杀无？大家的戏出拢做拍杀的。就是这几当政府有在推散嘛，啊，不过就是观众需要培养啊，台语的观众无遐尼啊侪，阮就是豆豆来啊，嘛是因为去年阮想讲啊，真正是做歹做诶，这剧场想讲干咩休起来休困啊，吼，有一阵嘛就行，恁真的有休息了一下下。嗯，但是就是做者老师啊做者朋友甲咱鼓励，阮就想讲好。我来继续做落去，啊，唔过就是要安怎做，所以阮即摆唔是遐尼啊大嘅演出，啊，唔过就是阮希望这是会当长长久久会当继续落去嘅。嗯，古岭街小剧场高位级北，高位级高，啊，那边来买票，就是去两厅院售票网拢会使，哦，便利商店啊拢会使。那么是伫两厅院的售票系统，还是更加简单？咱去超商，Seven 啊，全家这种便利商店起起嘞，对，有演出的消息的来，所以你爱找两厅院售票系统，啊，咱找大汉的主笔，安尼吗？哎，对，所以票应该不会很难买嘛。没困难呐、啊，那些有问题，让问阮的名册。啊不，来咱嘞，报道无意思的脸书留言。嗯，彩玲一定会详细介绍。谢谢彩玲姐。公，你在去年的时阵，因为真正也面临一些问题，你暂停了要休困这里，啊，你们后来重新出发，啊，咱这边剧团刚好取一个，就是讲咱有一个运作的基地，啊，当底下哩胖的所在吗？我是一直拢伫这异想空间，就是台北市政府拢有好几挂剧团伫直接所在拜人，吼，我拢伫遐拜人啊，搁有培养新的人才，嗯，我嘛伫遐办出一个工作坊，讲教大家讲故事。那像你以前，你中华囡啊，那彩玲知道说你曾经去欧洲留学，那就是讲。欧洲读册，啊，甲包括讲你去成立剧团，这之间有啥物款的关联吗？嗯，我迄当阵去英国是其实是拍电影，安怎拍电影？但是我大学时阵伫台北艺术大学戏剧，就是接触都做者舞台剧，所以我感觉两个家有两款无同款的思想，家合作会来做之类这個。未来的工作，但是就是在英国的时候，就是遇到很多不同国家的人，啊，他们都，我发现说他们的母语都说了很好的，那当时我们的老师就想说，你可以用你的母语跟大家招呼一下吗？啊，我想说，哎呀，我要怎么用台语介绍我自己，我常常发现说，我自小孩都没有用台语来介绍自己呢，啊，我也没有用台语来搬戏过。很奇怪，我明明是台湾人，怎麼沒用台語來搬戲過？啊，在學校嘛，老師嘛沒這樣教，都是華語的戲出啦，啊，劇本嘛是都寫華語啊，沒這種主管，所以現在就豆豆想說，我要，把他扣回來，
几当前阮开始做台语的戏出，啊，拢是用华语写。啊，今年阮想讲，哎，已经搬遮久啊吼，应该爱进步嘛。对，豆豆开始讲要用台语写，要安怎写？啊，内底大海主笔内底有一挂歌，啊，咧写时阵嘛是爱有即个台语的思维，啊，台语老师嘛，互阮就一个指导，就是安怎改搁较好。就是讲咱以前是用迄款华语的书课，但是即摆变做改用台文来写作。啊，即摆无遐尼啊侪台湾的，但是开始有这个想法，啊，希望讲今年底还是明年，阮会当真正用台语来写作。那、你刚刚用华语来创作，还是讲用台文来写作？这其中的差别是迄个开口搁较对，还是什么所在无同款？嗯，应该是那是你。直接用台语写的时阵，你会更加接近这个角色。我是安尼想，哼。彩玲安尼听落来，也真真正是一步一步，而且伊迄个心愿吼，安尼一层一层塌起哩，啊，迄个梦愈做愈大，无做大啦，是希望家己会进步。啊，就真厉害啊！那你做一个剧团的团长，然后又是三个小朋友的妈妈，哼。啊，当然，各种包括讲独创作啊、票房啊，还是讲整个的营运开支，嗯，你感觉你银价头的压力就大不？嗯，真正是就大，因为已经个子跟彩玲差不多。我想讲，你看，阿你个子小小的，但是咱要负起很大的一挂，起码是咱成就咱家己的愿望嘛。嗯，啊嘛是因为我。别人问讲你的职业是啥物，我那是讲啥物戏剧工作者，是文字的工作者拢好啦。但是我感觉做一个妈妈是我上大的工课，是上重要的。所以我做这的代志，做戏出啦，写剧本啊，其实有足大的成分拢是为着我的囡仔。啊，真好啊！啊，希望伊听着台湾的故事，啊，认捌台湾的文化。即马剧团唔那是做戏出嘛，办就一夜队工作坊，带囡仔爬爬走去熟悉咱的土地故事。嗯，咱热热热寒拢会办夜队，啊，拢是全台语的。大家那是伫罗林拄着，阮拢是恁是倒位人，那全部拢讲台语啊，那囡仔讲厉害啦。嘿，我讲，阮是剧团，但是阮是希望大家透过戏剧，也是透过这個。结束，会当熟悉咱的土地故事。彩玲听已经讲到家，愈听愈欢喜，因为你只要看到讲一群人啊，就有心啊去杀出者，伊心目中伊认为讲有迄个价值，伊愿意去拍拼的代志，所以咱嘛要给支持。大汉的注意，九月二八含九月二九，咱嘛用实际行动来支持一下义珍。其实你若去迄个便利商店，两天的售票系统，你内底都会当买票。今日多谢义珍接受咱的访问，多谢彩玲姐，多谢大家。那也祝你们演出顺利，多谢。欢迎彩玲，明仔再感谢时间，再会，谢谢，拜拜，再会。播客无艺术，上精彩内容，伫 Spotify、Google Podcast、Go Apple Podcast 拢听得到哦。